你这一腔刺的是胸南地北国中嫂子啊，镇身亡，愚兄与你报仇，那曹操派下八员上将与兄车轮大战，愚兄杀前不能顾后，杀错不能当右奔。一马冲上涂山，后有文渊顺势愚兄，愚兄本当不肯，怎奈二位皇嫂不曾保护，万般无奈，在涂山约下三世，誓汗不相曹。愚兄尽得操心，那曹操待愚兄十分恩厚，上马金下马银，三里一小烟，五里一大烟，有赐愚兄美女金袍，愚兄虽在曹营，无一日不思念兄，无一日不想下书得了大国之心，累次次曹曹操执意不见，不奈何挂印封金，心只在八灵桥，刀挑了大红袍。一路之上不管战将，失之望弟兄们相会，此母你不认于兄，哪个还来认你，俺要回转不走下一辆。哎呀二十哥呀，哎呀二弟呀，三弟跪在你的面前听你的教训，我想秦少主也不过如此，二弟你大爷若不允，愚兄也遇见你跪下了。沉了怀，是。
国师英雄，三弟是英雄，大国师英雄，三弟是英雄。得了，二哥，您才算是英雄呐！啊！